彷徨，就出发，哪怕风雨狂。每一寸山河都装进少年胸怀滚烫，遍体鳞伤也骄傲扬起脸庞。每一次倔强都刻画青春中国的模样，勇敢起航，向着星辰大海的宽广，让青春的花朵在荆棘中绽放。星海滚烫，那不败的就叫做信仰，在出发停靠的在吹响青春的乐章。是时候开辟一条崭新的道路，一百年走过的路，哪怕是荆棘密布，有他们咬紧牙关一起向前，不退出，抛头颅洒热血，照亮漫长的夜，恰同学少年守护这一广百姓疆土，听耳边枪林弹雨，伤痛如硝烟，四季新的青年肩膀尽竭力竭力，长缨划破万马齐喑，沉睡的东方巨龙怒吼着不屈，四万万同胞见证新中国觉醒。共产主义终有一天要胜利，全世界革命也一定会成功。